乌军远程轰炸俄军军事目标，弹药库、化工厂、机库一个也不放过。乌克兰每月征兵 2.7 万，俄罗斯每月征兵5万，却依然不够夏季进攻。朝鲜再次援俄，3万士兵加速奔赴俄罗斯。咱们接着往下看。7月6号，乌克兰军队和情报部门继续对俄罗斯境内的军事目标发起远程袭击。沃罗涅日附近的鲍里索格列布斯克空军基地遭袭，该基地发生了大爆炸。乌军总参谋部初步判断，击中了装有滑翔制导炸弹的基地弹药库，至于是否炸毁了飞机，暂时还不清楚。鲍里索格列布斯克空军基地部署有不少俄军先进战机，包括苏 35S、苏 30SM 和苏34，对乌军威胁较大。此外，乌军再次攻击了位于萨拉托夫的恩格斯空军基地，网络图片和视频显示有目标被击中，但具体情况同样不明。恩格斯空军基地原本部署有俄军战略轰炸机，在驻网行动后，部署在该基地的俄军大型飞机全部撤离。不过，俄军在对乌克兰发起大规模空袭时，仍会使用该基地。从远东等地飞来的俄军轰炸机会在这里降落、加油挂弹，攻击完乌克兰后再飞回原来的基地。7月7号，乌克兰国家安全与国防事务委员会新闻中心负责人安德烈·科瓦连科表示，乌军再次袭击了俄罗斯莫斯科州的克拉斯诺扎沃茨克化工厂，而这家工厂专门生产炸药、火药、弹药部件及导弹武器装备，是俄军炮弹多管火箭炮及弹道导弹供应链中的关键环节。俄罗斯对此没有回应，而是对乌克兰发动了新一轮空袭，发射了157架自杀式无人机和4枚用于对地攻击的 S-300 防空导弹。乌军击落了90架自杀式无人机，19架被电子干扰，4枚 S-300 防空导弹则跟以往一样全部突防成功。部署在前沿地区的防空系统无力拦截可以超音速飞行又可变弹道的 S-300 防空导弹。值得注意的是，俄军的空袭又出现了一些新变化。乌克兰军方称，俄军发射的一些自杀式无人机在飞行途中会抛洒很多带有延迟隐性的小炸弹，这些炸弹的定时时间内对基辅当地人构成巨大威胁。实事求是地说，俄军对乌克兰的空袭战略很成功，通过连续大量发射自杀式无人机，极大地消耗了乌克兰防空资源，为未来可能的更大规模袭击，诸如在冬天来临前再次袭击乌克兰能源基础设施做准备。乌克兰空军发布的数据显示，今年上半年，俄军总计向乌克兰发射了超过23000枚对地攻击导弹和自杀式无人机。相比之下，俄军去年下半年仅发射了不到1万枚。自杀式无人机成为了俄军的主要空袭工具。从2023年到2025年，俄军总计发射了近4.1万枚对地攻击导弹和自杀式无人机。特朗普已经暂停了对乌克兰的爱国者防空导弹供应，即便是泽连斯基刚刚与特朗普进行了友好通话，也没有恢复供应。好消息很多，但就是没有实际行动。图片报援引联邦国防军事大学分析专家卡洛马萨拉的话报道称，如果没有来自美国的新一轮武器供应，乌克兰面临的局势会在今年秋天变得极其危险。另一位专家托马斯·泰纳则表示，如果俄军加强攻击，乌克兰的爱国者防空导弹会在1-2周内耗尽，届时威力强大的俄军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会轻易突破乌克兰防空网。其他防空武器也存在一些问题。乌克兰最高拉达议员玛丽安娜·比祖格拉亚透露，德国提供的猎豹自行高炮很有效，基辅的猎豹自行高炮却资源几乎枯竭，很多故障可能不复杂，但现行体系内没有简单的维护支持流程，作战部队只能自己寻找资源修复故障。在接受 RBC 乌克兰采访时，乌克兰陆军司令部发言人维塔利·萨兰采夫表示，俄军近期正在秘密空袭乌克兰各地的征兵中心，目的是破坏乌克兰的动员体系，削弱乌军补给兵员的能力，加剧前线乌军兵力不足的劣势。萨采兰夫指出，俄军之前就对乌克兰各地征兵中心和社会保障机构发起袭击，包括使用导弹和自杀式无人机直接攻击，以及派出破坏分子放置炸弹等。考虑到这一背景，我们预计未来仍可能发生类似攻击，我们将尽一切努力保护在征兵中心和社会保障机构工作的军人。战争初期，乌克兰征兵系统本身存在很大问题，再加上俄罗斯宣传机构的强力推动，在国际社会以及乌克兰国内造成了严重负面影响，再加上征兵效率不高，迫使泽连斯基政府对征兵系统做出重大调整，在一定程度上扭转了很多问题。
但考虑到人力资源紧张，以及愿意上前线的适龄公民大多已经参军，客观地说，目前乌克兰征兵系统依然面临很大压力，无法为武装部队招募到足够的兵员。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已经宣布，没有参过战而且没有健康问题的征兵办公室工作人员将被派往前线服役，其岗位将由伤残士兵或者因为脑震荡等问题而无法继续作战的士兵接替。乌克兰正在积极采取一系列措施缓解兵力不足的问题。泽连斯基已经要求在2026年到2028年的国家预算中再次提高军人的薪资待遇。根据泽连斯基已经签字并生效的国家安全和国防委员会决议，乌克兰将在未来的3年显著提高在安全和国防领域的直接投入。除了军人薪资外，还包括优先支持国防企业发展导弹武器系统和防空系统，加强网络安全，推动全民抵抗力量的发展等。一项新的民族抵抗法草案已经在最高拉达登记。该法案计划以自愿方式在各地的退伍军人心中对适龄乌克兰公民提供训练，不分男女。这些退伍中心将有权使用隶属乌克兰政府以及地方政府的资产，建立训练场并进行枪械使用和维护训练。现在乌克兰的征兵年龄下限依然是25岁，且每个月可以动员 2.7 万人。俄罗斯则因为伤亡巨大而每个月动员4到5万人。泽连斯基表示，主网行动表明，关键不在人数，而在于武器、技术、资金和压力。我最大的梦想是，我的国家能生活在和平中。我没有其他梦想，也没有其他计划，这是我真正想要的和平。我相信，在全世界的帮助下，乌克兰将会被重建，没有什么比这更重要。今日 CNN 报道称，根据最新情报，朝鲜正准备增派超过3万士兵到俄乌前线。这个规模大概是去年参加库尔斯克反攻战的朝鲜部队3倍。乌克兰的国防情报机构还评估，俄罗斯正改装军用飞机，以便快速将大量朝鲜军人运送到俄罗斯，参与对乌打击行动。前不久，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秘书绍伊古奉普京特别命令抵达朝鲜。绍伊古此行主要目的就是讨论安全问题。朝方还决定派遣5000名军事建筑工人参与重建工作，并派遣1000名工兵前往俄罗斯进行扫雷作业。在去年6月，朝鲜签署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条约，明确规定，一方遭受侵略时，另一方需立即提供军事援助。其实，签署这个条约开始，就已经是在为出兵铺垫了。朝鲜以乌克兰新纳粹占领俄领土为由，判定触发条约条款，为出兵披上所谓的合法外衣。当然，金正恩也并非冤大头，朝鲜能借机获得俄罗斯的能源、粮食，缓解朝鲜因国际制裁导致的经济困境，还能获得先进技术。其新型护卫舰被证实直接复制俄22350型设计，而且朝鲜军队长期缺乏现代战争经验，还能借此通过实战练兵，快速完成战术迭代，同时也能打破外交孤立局面，国际存在感越来越强了。但问题是，俄罗斯已经收复库尔斯克，如果朝鲜再增援俄罗斯前线，法理上已经说不过去了。好吧，俄乌的事儿就说到这儿吧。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